艺人曾心梅曾在台北市圆环附近重金砸下300万元重新装潢设计，开设甜品和咸食复合的台湾传统小吃店。不过现在再到店铺走一遭，却发现这招牌已经不一样了。 贴着门缓缓升起餐饮业者前来准备开店，上头红布条写着“茶餐厅开幕，欢迎尝鲜指教”。这里原来是曾心梅的台式传统小吃店，早在去年10月底结束营业。疫情之后，就是整个生意的情况是越来越好，因为就有比较解封嘛。那但是因为人真的不是很好找，而且我现在薪水已经开到4万块，尽管寄出月薪4万元，但还是找不到合适员工。为了不让原本的同仁超时工作，曾心梅自己晚起袖子跳下去帮忙，但是本身已经有歌唱主持节目在身，实在忙不过来，和股东商量之后，毅然决然决定收摊。如果要自己开店的话，目前是还没有考虑。那现在因为我有在主持，让我重拾觉得这么多人想要听我唱歌。 那为什么我一直执意一定要做生意不唱歌呢？看看曾心梅斜杠餐饮业多年，2016年曾开设素食包子店，全盛时期多达4家分店。2019年在跨足冰品冰铺，并在2021年转型成为传统小吃。谈到未来，这位金曲歌后说，目前还有春酒商演在身，打算先专心演艺本业，好好冲刺一番。民视新闻郑祖云、陈胜汉台北报道。